先生，先生，人无爽快哦。先生，你人无爽快，我甲你叫救护车无？你人有无爽快无？无安尼堵，这人的店面门口，咱换一个所在休困。这人的店面门口，人在做生意。这人的大门口安尼困歹看，咱换一个所在啊。好啊，换一下，我甲你看一下好无？好，来，我甲你看，咱豆豆起来，豆豆热，这是困的所在，这人店门口伫做生意，咱物件刷刷来别位仔去，好无？来，去别位仔，物件轻轻的来别位仔休困，莫在遮倒，人歹看，人歹看。这人大门口，这人店面门口，你换所在，人歹看，人咧做生意多一个人，佫无救护车，像人死咧遮歹看。换所在啦，好啦，来。咱来做别位仔困啊，去别位仔困啊，莫遮困啊。你来，我甲你看起啊，咱豆豆来，莫跋倒，来。我无你相信。你去别位仔困，莫来遮困就好。好，咱。我无甲你叫救护车，无甲你叫车，你去别位仔困。好，去别位仔，遮人店门口人做生意，咱透才几点尔，你倒安尼敢袂快？这人店门口人在做生意咧，敢会看的？咱袂输人死一个人伫门口，人要做生意，换所在啦。好啦，物件轻轻来走啊。好啦，物件轻轻我等你嘛。你等者，你走，几点尔？你要困？物件款来走，物件会去走，这烧酒干啊，杯啊收来走，莫遮困。走去别位仔困，莫遮困。这人店面啊，光死时安尼困，敢会快？换所在啊！好啦，去困，来我甲你看，来我看物件款款的，去紧，我遐等你。你物件款款来走，莫遮共困。你去困，去别位仔困，去别位仔困。去啦，去别位仔，莫去我遮啦。去啦。好啦，去别位仔困，要去困去别位仔困。啊，你要叫救护车，你家己叫。哦，我无甲你叫救护车。啊！你要倒困，要病院困。来，去别位啊！你要？好啦，我睡觉。你去别位卡，慢点卡。你去别位好，去别位。我坐坐。袂使，我无互你坐。这我管的，你搞你咩？管我去派出所。我无去派出所，我要甲你录啊！我要甲你录啊！我甲你。对啊，咱来录嘛，对嘛？好，甲你录嘛，好啦，紧啊！去别位仔敲电话啊，莫遮困。人咧我袂互你坐。我伫遐坐。你遐困啊，看咕叫啊。哎，不会啊。你遮困啊，咕叫啊，迄咕叫啊。你做报道。我做报道，我甲你讲啊，甲你关心，惊你死咧遮，我嘛会惊呢。啊，你咕到是袂喘气呢，我会惊呢。好啦，我去死啦，我火车动的嘛。我会靠腰，你唔知哦，我会甲你撸哦，撸小啊。安怎？你要靠七啦？我啦靠 A 你叫讲你要死啊，你再甲我载。啊，刚好要死啊！哦，你家己卡，你还会卡电话，这还袂死啦。我就甲你撸小啊，我甲你撸小啊，互你撸济，互你食饱字啊。啊！你已经无在条卡啊？你病啊真重啊！好啦，你去别位仔卡，莫叫我卡，你明明我不爱，我互你坐，叫我管区，你去别位仔坐，你管区啥？我坐啊，几个在你啊，我去顺别位啊，对吧？我伫遐等。好啦，好，我等你嘛，恁别来遮等你嘛，甲你撸嘛。的隔壁不是星光三月，50号忠孝西路一段50号。忠孝西路一段50号，忠孝西路一段。保险套。对，我来关心他，怕他死在这边。好，我再陪你。
我家愈互你食霸鸡。我知道，不要算。好，谢谢。啊，后面我互你拍牌。对啊，我愈你食霸鸡，你做生意爱该送金菇花食。霸鸡啊，食到80多。啊，80不爱啦，你食霸鸡啦。 我真係互你食霸鸡啦，我们无甲叫起你死咧，只毋到时要初二十啦，叫歌舞团跳舞互你看。啊，只摆一个白啊，歌舞团讲一个阿伯死咧，只毋啊跳互你看，无你大概。我去死，我知啊，死几啊遍啊。啊，你换所在。我伊就叫我坐只站。啊，我才陪你啊，无你坐较贵嘛。一个舞团。当作啊要靠吃啦，来分。我做靠，伊叫我本来关机啦。啊，即马我靠的，我爱关机啦。你关机人找无人啊？讲啊 GPS 定位找无人。所以迄大头啦，伊就讲叫我直接等，你甲我报地址。我甲讲这个，伊讲啦，叫我下来该挥手，啊讲我要来坐免钱的，啊到食免钱饭。 对。我讲你食免钱的啊，政府食免钱，社客阮做食饭啊，佮甲你斗夜客无，甲你吹看食霸鸡哦。好啦，来啦，你迄酒干啊，甲杯仔收啦。毋是你啊，我再提拼。好啊。啊，我等车来甲你载去，互你看你要用。 你迄个迄口是要用白铁啊做的，还是要什么？迄个Hiroki做的，还是要用美利亚棒？你人是袂歹做的，后来我讲互你食霸鸡，你会笑啊，会笑你就酒就醒啊，啊，你无代志啊，免斗迄夜客魔啦，夜客魔斗咧无效啊啦。好啦，人这大门口这个清早多啊。就叫我下来，哦，你去坐救护车，你去坐救护车。好啊，去啊，安尼哦。你要甲伊叫总统府的好啊，叫宪兵来甲伊载，迄宪兵机车连安尼来甲伊载好啊。你是你忙啊，我忙。等一下，这我哪会再有见过？啊？这我转阮台人免枪杀，你唔知哦？你唔知中华民国台人免枪杀？无食薰啊，谢谢。啊，你问啊，中华民国台3个5个都免枪杀啦。好啊，有啥车买啊？我甲你蒙路啊，啊，愈互你食霸鸡啊。哎，听落车，你的车来啊！哦，安尼我有甲你叫起来，互你食霸鸡。啊，你做生日爱记摕一个面具啊，啊，摕一个鸡蛋糕，互我生日快乐啊，生日祝卡啊，哈基玛啊，生日祝卡哈基玛啊 ，Happy Birthday。袂，你爱送鸡蛋糕互我，你食霸鸡会记鸡蛋糕摕一个互我。你有啉烧酒啊？我无啉啊，我酒测会过啊。我是讲有酒啊，啥物？我袂使啉，我啉了会送去诊，我会吐。啊有效？我胃溃疡啊！你唔知我诊啊？好来，我来甲你送，我甲你送上山头，行。送你死啊！送你上山头，行。该先去。好来。看。来，我送你上山头。好来，行，车嘞。对，来这边。好来，下手。来这边啦。这边啦。啊，靠呀！你走新光山嘞。啊，无你来遐搭车好啦。哇，来。啊，好啦，上车啊！好啦。叫你没住啊？啊，就上山头啊，安尼啦。
好了啊，这个先生在那边喝醉酒睡着，我叫醒他，他自己打电话，然后叫你们救护车。哦，怎么样？哎，你现在有哪里不舒服？哦的。啊，他在那个全家平台睡觉，我把他叫醒来，他喝醉酒，啊，然后他自己报救护车来载。然后我就陪他聊聊天，跟他撸小撸到现在他就比较清醒了。撸小你给他撸啊？对，我给你撸啦，对啦。啊，撸到醒的无，现在背到有点困难呢。你有口罩无？我这个送你。好啦。安尼这送你做纪念啦，啊挂起来。好啦，有闲再来坐啦，无点困就好啊。那个。哎呀，我有啦。然后就陪他聊聊天啦。然后聊得蛮开心的啊，祝他吃120了。我载你去和平医院。哦，还有 SARS 哦，啊，有迄艾滋病哦，不开玩笑。好了，开玩笑。哦，好吃哦，好吃。啊，好了。那你证件给我看一下。他那边有一个酒瓶啊，我去拿酒瓶给你。这个酒瓶啊，你看你要不要呢？这个金奖大区，好啦，顺行。好，谢谢，拜拜。啊，顺家，拜拜。